我怀孕了，大佬不让生，于是我背着她跑路到国外生孩子。毕竟男人可以不要，优质基因不能浪费。3年后，女儿懂点常识了，缠着我问爸爸呢？我泪流满面，被飞机撞死了。谢天谢地，我终于怀上了。大2暑期开始，我就在霍启婷面前装柔弱，扮绿茶，当了他2年的金丝雀，就为了等他意乱情迷，难以自控那一刻。好消息，我等到了。坏消息，2条杠的验孕棒被他发现了，他同意让我生才怪。霍启婷是5000亿市值的集团太子爷，我家呢是看万隐集团脸色吃饭的下游小公司。霍启婷能让我爬上床，一看我的脸像他白月光，2看我家靠他霍家吃饭，我指定不敢对外胡言。他从浴室出来的第一句话就是少成那个10亿项目给医生，第2句话你把它做掉，第3句话万隐和达运联姻的事确定了。我一如既往软糯糯，缠上他的腰，贴在他宽厚的胸膛，好，都听哥哥的。这是最后一次拥抱他了。讲真，我还挺舍不得这具诱人的肉体。霍启婷让我当床伴有很多理由，而我允许他碰我，就一个原因，那就是基因。大2开始，我妈常在我面前抱怨，你要是个儿子就好了。爸爸重男轻女，养在外面的小3又生了个儿子，手握2子，让他的地位节节攀升，离逼宫只差一步。差的一步就是体制内退休的奶奶好面子，不愿让家丑外扬。那晚我从抓奸现场回来，妈妈又说了那句老台词，我直接回怼，你再生一个我滚蛋就是。游戏输了，男友绿我，好友背刺，再加我妈扫兴，我像极一只快碎掉的花瓶。妈妈叹了口气，默默走出游戏房。我凝视那道悲哀的背影消失，神思从关上的房门转至游戏屏幕，思来想去，分析局势，我与妈妈之所以还能锦衣玉食，全凭奶奶还在世。我在纨绔不务正业，等奶奶去找爷爷，恐怕真会被那狼心狗肺的父亲扫地出门，坐以待毙。我脱口而出这4个字，内心深处涌现无尽的不安和焦虑。于是我开始考虑奶奶的馊主意。小雨一无是处，只有美貌拿得出手，到外面拿个优质种去富留子，有儿子后奶奶给你控场。我想到了霍启婷，他在我18岁的生日宴上出现过，是我爸请来的贵宾之一，年少有为，温文尔雅，还长得巨帅。如果是他的精子，生出来的儿子10有8九够格拼一拼。小3的儿子还小，妈妈这儿有了孙子，不得从气势上碾死他们。况且宴上敬酒，霍启婷正正看我的眼神，怎么能称得上纯粹？他谦谦有礼，沈千金，生日快乐。次日，霍启婷履行在生日宴上的诺言，赠我厚礼，是他霍家珍藏多年的千万翡翠珠宝。一向贪慕虚荣的爸爸惊道，你走大运啊。暑期实践前，霍启婷亲自来 Z 大宣讲招聘。他吹完万隐集团的牛逼后，我举手提问，霍总，绩点全系倒数第10，大学前2年游手好闲，毫无工作经验，但想进万隐实习，请问还有救吗？霍启婷听完我的话，脸上的表情丝毫不受影响，还是挂着那处变不惊的职场微笑，没救。全会场哄堂大笑，我也笑。他又帮我圆场，这位同学很幽默哦，我相信同学只是在开玩笑。是的，我有在开玩笑，因为我的绩点倒数第1。全场爆笑，霍公子脸上的笑瞬间消失1秒，又慢慢强制性浮现。他在我身上又多注意了3秒钟，语气温柔中含笑，大家别学他，他家里一定有矿。我班长调侃我，沈时雨穷光蛋一个。对啦，我家怎么能和京圈少爷家比呢？我白了他一眼。也万幸，沈时雨这个名字被霍启婷重新听见了一次。再见到霍启婷是暑假初时，在他的办公室。他记得我，批文件的同时直言道，怎么，沈时雨奋发图强，1周内绩点突飞猛进，这男的暗讽我开后门进万隐呢。我把声音加起来，努力挤出甜死对方的微笑，霍总，我来递产品资料呢。霍启婷瞥了眼文件封面，在自己家实习。我娇滴滴答，是呢。好呗，这下怀疑起医圣的用人标准了。
霍启廷合上电脑，起身准备前往会议室。我跟上他的步伐，尾随前行。他坐于主位，我臭不要脸在第一位落座。会议开始的一瞬间，我内心懊恼的想挖个坑跳进去。谁知道班长也会在这个会议上出现。想起来他是说过要来万隐实习。程子玉太了解我的小心思，他坐在后面，目光犀利打量着我，偶尔还扫几眼主位的霍启廷。他又打算发微信问候，刷刷在手机屏幕上打了几个字发送后，约莫见着被拉黑的红色感叹号，脸色的阴沉更添几分。我不自禁被他起伏的面部表情逗笑。身旁的霍启廷似乎不是第一次强调，讲啊。我木然，讲产品。霍启廷温柔中添了些焦急，责备我的出神在浪费他的生命。不愧是年纪轻轻就能镇住20万员工的集团太子爷，架子端出来的时候，那气场能把人吓得忘词。在唇齿相伴、结结巴巴声中，我完成了本次的项目产品介绍。霍启廷出于尊重，听完了我10分钟的演讲，也因职业习惯，他无奈笑了，但在我眼里很阴森。太子爷措辞委婉，下次让你们易盛的项目负责人讲就行，怎么让接班人亲自上台？翻译一下，他的意思是，人菜就多练，但你去私底下练，别上桌浪费老子时间。50分钟的会议，霍启廷称得上全神贯注，底下的员工亦是跟着不敢懈怠，仿若在这间会议室里，浪费1秒钟都是不可原谅的事。恍惚一瞬，好吃懒做的本能在命令我退缩，但糟糕的现实逼迫我不得不前进。会议结束，我找上在万隐实习的同学蹭他们食堂，又拉上同学，厚着脸皮落坐在霍启廷身旁，再装着偶遇。好巧啊，霍总。他双商皆高，是极聪明的人，怎么可能还领会不到我对他释放出的追逐信号？此次我与他的距离更近了，很显然他闻到了我的香水味，是现人所说的与霍启廷纠葛10年的女人最爱用的香水，无人区玫瑰。果真，他俊朗的眉宇紧了紧，短短吸了一气后，不动声色继续吃饭。大夏天，车间汗水滋湿黑衫。每天傍晚从车间打卡下班，我便觉自己臭得无法形容，到家的第一件事就是洗澡。待我的大姐时常不可思议，怎么会啊，小雨香得很。天地之大，我还是幸福。5年前，我还是个高1的学生。我爸千方百计巴结上万银董事长，整日从少城赶到杭城，又是甜言蜜语、彩虹屁伺候霍启廷他爹，又是陪着下棋、陪着钓鱼喝茶，哄得人家喜笑颜开。易盛呢，本就在机电行业扎根数年，如今半导体兴起，在得益于万隐大厂的扶持，就如同风口上的猪，一路高走。我爸这个队友太给力，我再废柴下去的话，分分钟被后浪拍死。他知道我在车间学习，还特意装着下来走访，夸我这实习生能干肯吃苦，也不在基层员工面前特意戳破我的身份。私底下，在老宅陪奶奶吃晚饭，他又点我，女生是要嫁人的，不用太辛苦。我不甘心，如果我不嫁呢？他怒意上头，你爹我还想在长三角混日子，我要脸。别给我整你那套男女平等，丢人现眼。男人就是生来尊贵。爸爸，您年纪大了，别动气，早点睡。我嗤笑一声，开车出门。本想去酒吧嗨皮，碍于刚启用的乖乖女人社，我驱车2小时开至杭城的万隐园区。夜里，园区灯火通明。万隐以互联网起家，近年电商行业进入停滞期，霍启廷则带着集团转型，砸钱搞新兴产业，砸着砸着，竞争成了气候。所以他两头兼顾，每天忙得飞起，在接受访谈时说出那句惊骇，连睡觉的时间都是一种浪费。如果是我掌握这种气魄，还怕搞不定外头那小三和2个小崽子。不过卷王也是有私生活的。我像极一个狗仔，在看到卷王的车被白月光拦下时，心虚的整张脸趴在方向盘上。接着就是我的小白因为额头撞击发出一声强烈的鸣笛声。白啊，你惨叫什么？不听话，等姐姐拿下易盛就把你换了。不是。小白问，那么姐姐你在慌什么？人家刚才也没看见你。好惨，这才偷窥一次就被霍公子抓包了。
他下班换上休闲装，气质添了些少年感。但这男人把自己的车扔给白月光，不疾不徐朝我走来，扣了3下我小白的车窗，示意开门。我的第一反应是，你哪位？命令老娘。再后来，大脑系统提示这是霍启廷啊。我第二人格上身，乖巧的不行，霍哥哥，晚上好。再叫哥哥，实在胆大。一方面，我想试探他私下的喜好，另一个方面，拉近两人的距离。霍启廷上了我的车，他上了我的车，我懂，这是在和白月光划清界限呢。回家。霍启廷不是在用上级的语气命令我，而是以旧有熟人的语气与我说话。他在说给苏南云听，我演技派啦，肯定不会露出马脚。这就启动小白，油门一踩，扬长而去。我想起资料里写着，苏南云与霍启廷青梅竹马，在10年间上演过曲折离奇的爱恨情仇，总之两人纠葛不断。大学毕业后，苏南云和别的男人早早联姻成了婚。这段旧情都结束2年了，他还来找霍启廷。霍启廷是正常人，指定不能趟这浑水啊。不过说着是要回家，我也不知霍启廷的家在哪。身旁的他情伤未愈，一声不吭。我的小白就那么一圈圈开着，眼看小白没油了，肚子饿了，我只得灵机一动，递上一张纸巾，心疼死了呢。哥哥，想哭你就哭吧，男人有泪不是罪呢。没听错的话，是一阵憋不住的轻笑，钻进我耳朵。我看见红灯，踩死刹车，眨了2下眼睛，不敢信的凑近旁人细看，刚才是哥哥在笑。霍启廷小家子气，不承认，冷冷道，没有。我开始套路，哥哥家在哪？我送你回家。他不上当，回你家，你的车给我开。怎么啊？哥哥怕我从此蹲你家门口？就怕这种可能。我想切不能切，忍了一肚子窝囊气，哥哥不让做的事，我绝不能做。那我让你做的事呢？我有在车间脚踏实地学习呢。霍启廷没话说了，我意识到他让我听话，是指回我家。追求这种顶级男人，果真不能显露一点点的强势，唯一的选择就是得不动声色的和他心意。我将车子开入 Z 大附近常住的平层，在地下停车场，我正收拾东西准备滚蛋呢，霍启廷一下了车，简直震惊我上下3辈子。霍启廷眼含笑意，你不回少城？我实话交代，和我爸吵了，不回。他谨慎得很，这房子是妈妈送的成人礼。我意味深长看了他几秒，又随意问，哥哥，想上楼去喝杯茶？想。这我妈了，懂得都懂，但我还没打算那么快当妈。霍启廷弹我脑门，目光交汇间，他就那么稍稍弯腰，凑近我，抱我入怀，开了一路的车，你没发现？发现什么？后面有车跟你。苏南云开着霍启廷的车，跟我车，回我的房子。我闻着霍启廷身上的淡淡檀香，便是了然，霍启廷在利用我，让苏南云彻底死心。深思熟虑后，我微微抬眸，同霍启廷体贴温顺道，姐姐眼下一定伤心，要请姐姐上去一起喝口茶吗？霍启廷偏手，绷着一张脸。我知道，他又在憋笑，随后又点我，正常点。话说，我这嘴皮子，指定遗传了我爸。演戏演全套，我超乖超配合，放霍启廷进家门。但刚进门，霍启廷揽上我腰，毫无铺垫的攻占我的舌。谁能告诉一个准大3学生，社会上都那么直接吗？的确，暑期每隔10日，我会借着上交产品更新资料的名义，去万影勾搭霍启廷，笼统不过5次罢了。作为前辈，霍启廷会在百忙中抽出15分钟时间，指点我入这新兴半导体行业的基准。言谈之间，他在白天工作时总是云淡风轻，一派正人君子模样，但一些细节出卖着他对我的躁动。当下我是真未料到，我们这才第一次在私下见面，他就按捺不住冲动。这就是男人。我的冲动让双手想推开他，但理智告诉我，霍启廷正痴迷这副身体。他的桃花眼迷离，提醒我，知道为什么是你吗？我脑子飞速转动，说了一个最懂事的理由，我和姐姐长得像。霍启廷笑了，提醒我，我比你大6岁。我不迟疑1秒，
软乎乎的唇亲吻他，6岁怎么了？是哥哥，才懂疼人。终于，霍启婷忍不住狂笑不止。据说，当男人在床上冲动到一定程度，大脑下丘体会释放多巴胺，抑制负责认知和理性的前皮质层区域。所以，男人上头时，他就被下半身临时托管，这个人吧，也和平时不一样了。最后，问题浮现，他的种子不给我。程子玉一大早出现在我和霍启婷面前，手上拎着一袋早餐。我和霍启婷对于输入密码破门而入的第三者同时表示震惊。我惊得捂嘴，天杀的，忘记改密码。霍启婷应该腹诽，还好这小子不是在肉搏战的时候闯进来。两男的对视一眼，波澜不惊的是霍启婷，火药味浓重的是程子玉。我将程子玉拉到室外的楼梯间谈话。他的第一句话就是你这样做会被短责。我笑了一声，连敷衍都不想。短责？我倒是想和你修成正果，结果呢？沈时雨，你在报复我？程少还是那么敏感，我很忙的，不至于拿自己的人生报复你。程子玉软了下来，将早餐递上，说话的语气中有不舍的哽咽。小雨，我还爱你，能不能不分手？一向高高在上的他，是诚心实意在求饶。我盯着楼梯间照进的晨光，十足坚定，我也还爱你，程子玉，但我也永远不可能原谅你。该怎么去忘记呢？大学军训时那场大雨下的告白，他拿着喇叭对全体迷彩师生喊，金融系一班，沈时雨，老子对你一见钟情。又该怎么去释怀呢？那晚推门而入，映入眼帘的一男一女，赤身苟合，好一场春光乍泄。一个是我深爱的男朋友，另一个是我的寝室挚友。关上门，撞上了霍启婷温柔的眼神，在以一生的未来发誓，我会慢慢习惯更爱自己。就这样，大三开始，我的生活仅残存课业、易胜和霍启婷。而霍启婷给我带来的，不仅是夜里那些事，还有关于易胜的项目通行证。实则，没有我和霍启婷的那一层关系，凭着易胜在行业内的实力，也能十拿九稳的拿下诸多项目。但爸爸猜到我与霍启婷走近，便急功近利，想让我吃下霍启婷，好让易胜的路从此更宽阔平坦。易胜是他公司的名字，也是他儿子的名字。身旁形形色色之人，也都猜中我与霍启婷暧昧，对我客气相迎。也因我在棋盘上落了那颗子，爸爸对妈妈耐心了许多，不会再光明正大流宿外头。他在给霍启婷面子。妈妈的抱怨声不再响起，倒总说你爸爸回家就好。我心知肚明，眼前的太平仅是回光返照。毕业典礼上，霍启婷作为毕业的优秀校友回校祝贺词。我呢，再怎么末尾发力，终归前2年懈怠，是得不到那份表彰的。出了礼堂，程子玉追了上来，与我在林荫道上走着。我们已经很久没有沟通，即便上课偶遇，也仅是出于朋友之意，点头寒暄。当下也是如2年间一样，彼此默契的在静默中前行。程子玉开口就问了一句，沈时雨，当初你说毕业要和我回燕京？愣了半晌，我反应过来他的精神状态似乎还停留在从前。我看了看四周的绿树成荫，风吹过时，如当初热恋时那般沙沙作响，想复合。程子玉身体僵在原地，我的步伐同他停留。想，他很坚定地回答我。我玩笑道，真想复合，你入赘我家。程子玉稍有激动，沈时雨，我入赘你家，我家面子往哪儿搁？我挑逗他，你家好几个孩子呢，我家就我一个。程子玉讽刺道，霍启婷家也好几个孩子呢，他答应入赘你家。程少爷，你好幽默。我替程子旭整了整被风吹乱的学士帽穗，摘去落在他肩头处的落叶。我从没想过和他有结果，与其说我是他的短择对象，不如说是我允许他才能成为我的选择，才配被我利用。程子玉在当晚班级聚餐上喝得烂醉，冲上舞台对我曾经的挚友一阵疯狂拥吻。台下众人起哄，我起身离去，听得后方台上的男人大哭起来，伤心欲绝。还爱吗？我不爱了。为什么难过？因为爱过。霍启婷回杭城了，我很识趣的早归等他。他进门换鞋子，同时问我，今晚聚餐，你回得那么早？
因为知道哥哥今天回航，不想让哥哥等。我迎接他的同时，像小猫一样窝在他心口处。10天不见啦，哥哥，出差顺利吗？还好，进度达成80%。2年了，我没再回妈妈送我的那套房子。霍启婷委婉表达不安全，我只好顺从，含泪住在他那安保森严的大别墅里。相处久了，霍启婷慢慢的不似最初那么急着要我了。他每晚回家时，睡前先会与我聊会儿天，引我行业方向，教我管人手段，解我不解之惑。我总凝望着与他6岁的差距，好似6岁不仅仅是6年，是天与地，日与月，是我此生都赶不上的差距。这一回，霍启婷与我照例坐在床头，依偎在彼此身侧。他拿着手机和电脑处理事务，我这只金丝雀主打现实哑巴人设，靠在他肩侧，一丁点声音不曾发出。霍启婷总算放下了工作，开口道：白天我有见到你，我也见到哥哥了。我往他怀里凑近些，闻着他的淡淡檀香，细细观赏他的桃花眼。哥哥在礼堂的台上讲话，下面的学妹都成了你的粉丝呢，我也是。霍启婷说着自己的话，轻描淡写，你和前男友走在一起。我神思受了一击，咽下了10日来积攒的业内技术问题。随后故作平静，开言笑了，以后见不到面了，他来和我告别。霍启婷回得淡淡，你们走在路上，看着很配。他没有带上任何情绪，仿佛仅是在述说一件无关紧要的事。我猜不中霍启婷此话深意，也不敢胡乱定论，俨然有种半君侧的惶恐不安。28岁的霍启婷坐上了董事长的位置，也颇受官方和民众偏爱，当选了人代。他怕行差踏错，凡事一丝不苟。在他身后的我，更怕做错说错。我与霍启婷对视一眼后，多说无益，也不再管他的用意，自顾往他唇上贴去。霍启婷欢喜我这样主动，今日尤甚。彼此刺激下，他今晚很卖力，或多或少我能察觉到他的不悦，但不确定是因为什么，也不敢自恋的觉得是什么。程子玉还尚且放我不下，而我因为得到了更好的，好像再也看他不上，早早的把他丢在了时光角落里。神思飘离不过10秒，霍启婷歇了下来，气喘吁吁伏在我身上。我正奇怪他突然间的停滞，霍启婷主动解释，半个月不来，有点敏感，没忍住。我习惯性安抚他，哥哥放心，我会吃药自己解决的。霍启婷的唇埋在我颈间，檀香缠绕，我抚着他浓密的发梁久，才明白究竟怎么回事。这是种下了2年了，用尽小心思都没成功。霍启婷自己终于失误了一次，普天同庆，我的内心雀跃，整颗心乐得上蹿下跳。不过这份激动在当下被我硬生生压制，转为在霍启婷面前的礼数。结果就是怀孕了，他不让生，我说我留了，空口无凭，他回了一字好。百忙之中，他轻信了我。2个月后，奶奶大寿，众目睽睽，贵宾满座。正是大喜之日，却见一小奶娃直冲向正在台上致辞的我爸，奶呼呼抱着他的腿根喊爸爸爸爸。我爸吓得惊落手里的话筒，恼羞成怒，谁家的小孩，抱走。这时一道女声响彻宴客大厅，沈自山，你说过要公开我们，给我们名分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我坐在台下抿着小酒看着戏，笑得合不拢嘴。霍启婷当下就坐在不远处，意味深长地打量我，她眉眼微微一皱，示意我不要轻举妄动。我的笑容消失，冷冷看她。我因为自己家那些破事，在她面前第一次显露本色，也不屑再用演技装回去。再一回首，小三和我妈妈已在台上扭打在一起。小奶娃急得嗷嗷大哭，小脚踹着我的妈妈，嘴里喊着老女人，坏女人，都是你，爸爸才不要我们。妈妈在台上被小三和儿子抓得破相，花了妆，哭得撕心裂肺。奶奶气得晕厥，指着自己的儿子，教子无方，沈家颜面丢尽啊。小三笑得疯癫，指着台下的我道破真相，你们沈家够卖几个女儿？要不要我再生一个？哈哈哈！我同他一起笑，冲上台，将小三死死按在地上掌掴，恶狠狠道，你听清楚，小三永远是小三，永远不配光明正大，永远是过街老鼠，
就应该在下水道阴暗爬行，想转正，下辈子你都不配，因为你不会再是人。那晚，我一个人在众人凝视中走出大厅，后边跟着头脑一时发热，须臾间冲动至大无畏的霍启婷。那晚，我留了妈妈一个人在家里，妈妈发疯拿起刀，与爸爸去了另一个世界。那晚，奶奶眼见血腥的鲜红色，心脏病发，不幸离世。血泊之中，我看着监控上厮杀的画面站得不稳，跌在霍启婷手中，是霍启婷抓紧我的手问，你信不信我？我茫然无措，想来这世界我还能信谁？当下也只有他可以了。我帮你封锁消息，你立刻办好手续，火化沈自山。什么？听我的。好。葬礼那天，小三仍是来闹，但再也没有证据能证明他的2个孩子和易胜的血缘关系。终于，易胜归我了。我怎么都想不到，这过程竟是含了我母亲的血。出国生孩子的前一晚，官方公布了霍云2家结为连理的消息。我在家中抚着那藏蓝色的精致礼盒，浮想联翩，里头存着的正是18岁时得到的千万翡翠。我只和父母打开过那么一次，便将那盒子扔进保险柜深处。如今要出国，深度整理一顿房间，才又将它找了出来。思虑前因后果，我18岁生日那天，正是苏南云联姻日，而这礼盒本应是送给苏南云的聘礼。霍启婷在苏南云成婚之日死了心，也就把聘礼转送给了一个有着90%像她的18岁女孩。而我也在大2的暑假，因为这份厚礼接近了霍启婷。那时的我淋了雨，太想要一把遮风避雨的伞，也不仅仅是想要一把伞，更深层的，我希冀霍启婷再一次的偏爱，希冀强者暂时庇护，不论男女。事实证明，我走的那步棋，找的那个人没有错。我的指尖不自觉地来回触着盒子，好似在共情他们年少10年的羁绊。曾是恋人的他们，究竟该有多相爱？久了，一股酸涩之意渐渐浮出心口，我惊得收回手，不敢再细究，再深思。易盛总裁顾承许带着礼盒去往周玉的慈善会拍卖，飞机带着我来到北美，陌生的国度也在半年后送给我一个啼哭的小生命。我精疲力尽的怀揣着红扑扑的肉团子，满目的泪模糊了视线，心中感叹，明明就是女孩更好。那儿的好友阿言帮我抱着她，眼里尽是艳羡，小雨是女儿啊。妈妈，幼儿园里的小朋友都有爸爸。小女娃终究早熟，才3岁多，嘴巴就像机关枪一样，天天嘚吧嘚吧个不停。我的爸爸究竟去哪儿了？你别再说被飞机撞死，被坦克淹死，妍妍阿姨说那都不对。沈玉乐自打3周岁回国，上了幼儿园，就慢慢意识到自己和别的小朋友不一样。我在繁忙中抽出1分钟对付他，你要听实话。小女娃郑重其事点头，是的。我一本正经，胡说八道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你爸爸是谁，因为你是试管婴儿，试管婴儿你懂吗？沈玉乐摇头，毕竟这是他的知识盲区。我超有耐心和他解释，就是你的爸爸贡献了精子库里的某颗精子，我选了那颗精子，和妈妈的卵子结合后，再装进我身体的小袋子里，这就有了乐乐你。沈玉乐再一次被我唬住了，思来想去，给不出所以然，所以爸爸的名字叫金子。我实话了，也不再多嘴解释，怕后面还有10万个为什么等着我。也可以那么说吧。我把他扔进幼儿园，长长松了一口气。话说，看着沈玉乐小小的背影，我真的很想用铁锅抡过去。老娘辛辛苦苦和顾承许打拼3年，把易盛的版图扩展至能从万银羽翼下剥离，从此不再掣肘于一方。结果他还心心念念那万隐的爸爸。顾承许开着车，见我一脸阴沉，猜是乐乐的锅。我摩搓着太阳穴 bingo， 也只有他能让你阴晴不定。顾承许准备开车，摇手笑得无可奈何，今天要见材料方的雷总。顾承许，你刚才说错了，能让我发疯的绝不只有乐乐。我表面云淡风轻，实则生无可恋，3个月了，那男人1分不让归嫁，还声称压力很大，不涨已经是给面，他当我拿不到别人的价格。人家也难做啊，人家背后是谁你不是不知道，当初我们在某人伞下累积现金和资本，你的管理手段，
谈判方式哪样不是跟在他身后学，结果人脉给出去了，徒儿学成了，抽离一大半合作项目，跑去和他的对家们如胶似漆，姐妹兄弟相称，换做我也要恶心你。我轻笑一声，顾承许，我早看出你暗恋他，那么帮他说话。你别乱讲啊，老子尽管弯的也不至于看上朋友的前任。顾承许激动万分，我努力想证明自己不欠谁，再说我又不是没付出。顾承许嘲笑我，这话说的，那你当初也不是没爽到。我被他塞得哑口无言，只得投降，此话有理，是在下肤浅。我口口声声男女应该平等，结果在权衡计较得失的时刻，思维倒是习惯性把女性放在弱势一面。沈时雨，你的格局那么小了，算来算去，反而是我欠他一笔债。我不可置信，顾承许，你不会也那么想吧？他答，不会啊。我松了口气。顾承许和我青梅竹马，太知道怎么让我闭嘴。你不是生了女儿吗？他没帮你生儿子，这不是又掰回来一成吗？我满头黑线，没法继续聊。顾承许调侃，感情这事儿没法说平等的，就像你膈应他，但这几年你每次去万隐见他谈事儿，哪次回来不是愁眉苦脸？我才不认，我愁眉苦脸，不就是因为他和夫人在你面前秀恩爱，你介意吗？我索性痛快承认，哎呦，是啦，我介意死了呢。所以我为了不被虐，也死活要脱离万隐啊。萍萍说，乐乐的爸爸叫金子。幼儿园运动会上问我这话的妈妈显然有些为难，但出于好奇，还是让他下定决心问了。是吧？我回得模棱两可，不重要。不重要吗？他不死心，不是他的吗？萍萍妈妈想多了。我也不曾想到，苏南云离婚后抢到抚养权，会带着孩子来水乡少城。谁都看得出乐乐和爸爸像。苏南云压根不睬我的否认，他继续肯定自己的认为，霍家迟早发现的。那怎么？孩子姓沈，是我生的，我也会好好养。我也不继续装蒜，坦坦荡荡，他们尽管当作不知道。我记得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苏南云这是在骂我之前那狐狸精人设呢。我玩笑道，嘿，那是我的第二人格，一般情况下我不拿出来用。他笑得没法憋，随即又说，其实是我被这样的女生粘上，我也得陷下去，谁不喜欢身边有人天天哄自己开心？我心底也没个谱，凑近了身子，且问霍启婷的初恋，你觉得他会怎么做？抢。苏南云毫不犹豫，答我一个字。我盯着苏南云的眼睛，好像照镜子，死咬着下唇，有其他可能吗？苏南云想了想，眸中饱含笃定，除非他不再不婚主义。感受到了。什么叫做暴击？不什么？他是不婚主义，你不知道？绕了一大圈，我是不是在为霍启婷做嫁衣？我才不信，那他还联姻？是为了搞定他爸手里的股份？我抽着嘴角，世界观快崩成废墟。苏南云挽住我的手，秋风瑟瑟中，他轻声八卦，前不久集团公告他的股份到手了，我猜霍启婷和云溪的合作也即将结束。再说云溪一直有自己的秘密情人，那个肚子里的孩子是他和情人的。苏南云见我跌宕起伏的面部表情，眼里玩味的笑愈发藏不住。可霍家那种家庭会想要儿子吧？我尝试用我爸的世界观去衡量谦抑的霍家，不是吗？沈玉乐是女孩，是世俗轻视的女孩，是我捧在手心里的宝贝女儿。不是。苏南云很肯定，你心里是有答案的。霍启婷看人的标准永远是能力。现成的孩子他会放过？你当真以为他会蠢到被你蒙在鼓里，不知道你没流掉，不知道你出国生了乐了？我有些嫉妒，也不敢太信。你很了解他？太了解，所以让他觉察到了危险，也警告我放过他。苏南云声音渐冷，又带着释怀。大学4年，我与他不再像中学时那样融洽默契，我们在不停的争吵中消磨了对彼此的爱。或许像他说的，两人都太强势，互不退让，并不合适，也不可能走到最后。我以自己的视角去看那张相似的脸，他正盈满对过往的喜怒哀乐、惆怅遗憾。我的心间有共鸣，亦有惺惺相惜。我也一直奇怪，你为什么来少城？
这和上海比，和杭城比，毕竟是个小地方。苏南云直言不讳，想接近你看看，究竟是怎样的女性，能让从小谨言慎行、一板一眼的她，冲动到在大庭广众失去理智，跟着你走？是怎样的女性，能让她改变丁克的想法，允许你生下对她来说的隐患？我也早已记得不清，在那几乎日日相见的2年时光里，和霍启廷之间究竟发生了些什么。大部分时候，我上学，他工作。周末，我会死缠烂打赖在他身边，学管理，学技术。闲暇时间才是我们的交集，但着实稀少。在阳光下，下会儿围棋，以我自小的长处打得他落花流水，毕竟棋盘之上，须得光明磊落，实力进展才是真君子。亦或者围炉煮茶，但他煮的茶太难喝，我忍痛喝下，然后暗地里骂他小人蓄意报复，小肚鸡肠。也不过就是这样，到最后他会在确定分开的时候跟着我走，我同样将这一任性的冲动品味了很久。当下我深知苏南云心底的难过，却一向学不会怎么去真心安慰别人，用演技毕竟不真诚，用真心我只会沉默不语，安静陪伴。苏南云温婉笑着靠在我身上，沈时雨24岁，结婚那天我一直期盼他能来抢我，能为我改变对婚姻的看法，可没能等到，哪怕是我在婚礼当晚割腕自杀了，他都没有再出现。苏南云结婚那天正好是我的生日宴，我与霍启廷攀谈时，他只是浅浅看了眼手机，接二连三挂断了那几个急匆匆的电话。男人不爱的时候总是那么狠。果然，霍启廷不放过沈玉乐，他离婚后的第2天就寄给我一份 DNA 检测报告。好呗，干净利落高效的办事风格，是他没错了。放学时，时间管理大师霍启廷天天出现在幼儿园门口和沈玉乐培养感情。某日，不知从哪里打探到，乐乐喜欢吃百威家的冰激凌球，于是乐乐见着他手上熟悉的礼袋，狂奔向他，一口一个巴结，你真是太好了，乐乐太爱你了，叔叔。我当场抱歉，失态质，笑得上气不接下气。当然，霍启廷面部表情基本不变，仍是挂着雷打不动的职业微笑。乐乐喜欢爸爸的礼物对吗？沈玉乐不愧是我生的，满脸谄媚，左右相吻献上，喜欢喜欢，爸爸我爱死你了。萍萍一起来吃啊。我还挺仗义。萍萍倒是极有礼貌，吃之前先恭恭敬敬来上一句，谢谢金子叔叔。霍启廷在外的表情管理也满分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他都保持着微笑，吃吧。然后霍启廷连偏手看我时也是笑的，不过我读出他对我的笑很警告，很威胁，很瘆人。私立幼儿园较注重亲子户外，沈玉乐如今知道了自己的父亲是谁，一到周末就逼着顾承许帮他联系亲爸，让亲爸陪吃陪玩。孩子爸爸正想抢他呢，怎么会不乐意呢？我想着他们父女出门，我就不凑这个热闹。沈玉乐想选我还是选父亲，实则在真相浮出水面的当下，我是尊重他的。有什么比我的宝宝开心快乐更重要呢？但乐乐死活要我这个妈给他硬凹相亲相爱一家人的画面，我不忍让他早早明白大人之间的隐晦恩怨，故而第1场戏就在他钟爱的迪士尼上演，第2场戏在游乐园上演，第3场戏在湖边露营上演，直至我被沈玉乐的抚养权和霍启廷暗地里对医生的小动作逼得烦躁，想要再走捷径，对霍启廷故技重施。第4回的相亲相爱一家人在海岛上演，3人玩了一天，乐乐累得早早睡下，霍启廷死赖在我们套房不走。我洗完澡出客厅，他还在沙发上盘坐，竟开始质问我，语气不善，你给我的孩子取名叫玉乐。我无言以对，摊摊手，人生存满快乐，有什么不对？霍启廷朝我走来，在我跟前站定，你确定没有别的意思？我见他表情稍稍狰狞，反应过来，霍启廷是在说多年前的程子玉吗？我兴致一来，还蛮想逗这个规规矩矩的男人玩，于是煞有介事点点头，被哥哥猜中了，很抱歉，我还话说不完，被他堵在嘴边。我知道霍启廷想干什么，本能让我伸手推开他，使了劲，
推不开，我就狠狠咬了口他的唇，将计就计，哥哥多久没来了，也太心急了。霍启婷捂着渗血的唇角，面色不悦道，沈时雨，想不到你翅膀真的硬了。他压着声，恐惊醒房里睡着的沈玉乐。我双手勾上霍启婷的脖子，像很久以前一样，依偎入他的怀里，不敢，只是我现在无心情爱，只想把公司做上市呢，要么哥哥再帮我一把。霍启婷阴阳我，怎么，现在不是对外宣称的于总能顶半边天了？我听着他的心跳声，翻白眼，腹诽，老男人明知故问，还不是被你逼的。但在悬殊的实力面前，我只能认栽，顶不了啊，还是得哥哥帮我，那个雷总老是欺负我，动不动涨我价，哥哥要帮我讨回公道。面对霍启婷良久的沉默，在无声的对峙中，我思忖后收回了手，算了，那我找别人去。海岛雷声轰隆，暴雨倾盆而下。霍启婷吃我的以退为进，想都不想锁住我，将我拥住不让逃，很无奈道，我帮。我忍不住发笑，微微拖开身子，同霍启婷上下对视，现在看好像也不怕了。他微微拧眉，以前怕我？我踮脚亲吻他的耳垂，一字一字强调，又怕又爱。霍启婷这男人死闷骚，很受用这样的调戏。哥哥想我吗？想。他轻笑着将我抱起，两人在沙发上想要进行更深入的身体沟通。正当时，乐乐揉搓着他那双无辜的桃花眼出现，妈妈，打雷。爸爸，你们在玩什么游戏？我与霍启婷齐刷刷，一时之间没应对这种情况的经验，题目太难答，比大学时的高数题还难答，比雷总的价格还难砍。